给逮着等待，他又没检查完，结果怎么样？吃。吃饭喽！我看个电视，看个电影，说的漂亮哈。你瞅你孙出那个孙子哎！哎，今天吃的都是我喜欢吃的。那不得你们喜欢吗？对对，你坐这等，我给你点个赞。对。比你设置高1大块。